八卦人八卦魂，八卦之魂永长存。手握最前沿情报的小夫刚要报告隔壁老王的猛料，大雄就来拆台了。不就是相亲失败了35次吗？可大雄失策了，大雄消息闭塞，人家隔壁老王都失败39次了。这出其不意的暴击让大雄只能默默离开了吃瓜圈。可大雄这个宅男怎么赢得过小夫？小夫不仅善于交际，而且还有个上面有人的老爸，家里足以当国王的财力，让他有着最先进的设备。眼看软硬件大雄都输了，蓝胖子拿出消息灵通鸟，决定打场翻身仗。一声令下，灵通鸟就出门窃听八卦去了。顿时小镇中各处都有着灵通鸟的身影。首先回来的鸟儿带来了明天肉店打折的消息，这消息老妈估计能高兴到失眠。接下来的消息是陆木匠去了胖虎家商店，两人秒速赶到。此时的胖虎紧张的脸都方了，陆木匠一个微笑就让胖虎小脸燥热。有陆木匠在，胖虎也不好对俩偷看者动粗。陆木匠的一颦一笑都让三人神魂颠倒，还成功得到了亲笔签名。小夫还在整理八卦，却不曾想大雄已取代自己当了八卦王。小夫当然不服，就要来场八卦对决。小夫本以为可以靠着隔壁老王相亲失败40次打个翻身仗，可大雄的消息是不仅相亲成功，而且都要约会了。为了证明真伪，两人决定现场考察。果然如大雄所说，两人就要约会了。女方就喜欢隔壁老王这种长得安全的，看来这就是真爱了。大雄成功扳回一城，鸟儿不停地带来最新八卦，就连蓝胖子来喊吃饭也没时间，甚至连睡觉也不睡。第二天顶个熊猫眼进了教室，开口就爆了胖虎的秘密，还在汪峰发新歌前就透露给静香娱乐圈的八卦。大雄稳坐八卦王，让小夫嫉妒的牙痒痒，一路跟随大雄，定要找出秘密所在。看着大雄连路边的八卦都不听，更坚定了自己的猜想。到了家门口的大雄忽然精神抖擞，听到灵通鸟的八卦后，火急火燎的就要广而告之。小夫守株待兔，还真就有了收获。这次的八卦是隔壁老王要在水族馆约会，大雄小嘴巴巴的讲个不停，就不曾想踩到了雷点，却被隔壁老王的女友听个正着。这下闯大祸了，两人一路奔跑，正好碰到隔壁老王要被分手，只因为女友误以为老王是个碎嘴子。老王一个激动，扯下了对方的袖子，这下无法挽回了。这下大雄慌了，就因为自己一时的虚荣心害了一对情侣。而此时小夫再次取代大雄，坐回了八卦王的宝座。大雄失落的回到家，蓝胖子这才发现丢了一只鸟，虽然鸟儿带回了老王女友在公司被排挤还不会做饭的八卦，可大雄听着却觉得格外刺耳。做错事就要勇于认错，蓝胖子被大雄感动，两人一起来到老王家。为了让老王振作，两人还爆料了老王女友的坏话。别看老王人长得普通，但三观却超正，就算分手也不能说前任坏话。果然好人有好报，一番肺腑之言让隔壁老王重获爱情。看着这份难得的爱情，大雄终于笑了。另一边的灵通鸟带来了最高机密，直接把小夫吓变形。丢了的灵通鸟又回来了，还带来了小夫求救的八卦。大雄两人还在蒙圈，外星飞碟已经小夫带走了，只因为小夫都八卦到外太空了。所以小夫到底打探到了外星球的什么八卦呢？蓝胖子一言不合把静香推进小树林，妥妥挨了一巴掌。发生了什么不可描述的事情，让蓝胖子在老妈面前难以启齿。让老妈来读作文，对大雄来说简直就是公开处刑。作文题目是让我害怕的东西，他先是写了电视剧中的狼人，确实怪恐怖的。老妈无视了大雄的劝阻，继续读下去。大雄心里比狼人更恐怖的东西，竟然是老妈生气的脸，一声河东狮吼。大雄慌忙逃回了房间，两人还就狼人和老妈到底谁更恐怖争论了起来。为了验证，蓝胖子直接掏出一罐狼人面霜，开始往自己的大脸盘子上抹，然后开始找圆圆的东西。大雄把硬币拿给他看，短短几秒钟，蓝胖子就长出了锋利的爪子和毛发，成了个狼胖子。狼胖子一声长啸，把大雄扑倒，就要当成午餐肉。就在这时，狼胖子又变回了蓝胖子。大雄打算自己也试试，刚走进客厅，他就吓疯了。老妈正在往脸上涂的不就是狼人面霜吗？更绝的是，他竟然就这样出门了。看着老妈那张不是狼人却比狼人还恐怖的脸，大雄吓得都炸毛了，完全拦不住他。蓝胖子一听，急得手足无措。他本想追上老妈，可看到镜中的自己，让他意识到长得太圆润也是一种错。没办法，
蓝胖子使尽浑身解数，把身上所有圆的地方隐藏起来，又死皮赖脸的求老妈带着他一起去。这时，静香迎面走来，新裙子上全是圆，不管你跟大雄啥关系，一把推进了灌木丛。老妈是安全了，可静香就惨了，刚做的裙子变得又脏又破，一记如来神掌回敬给蓝胖子，巴掌印刚削下去，就看到虎夫在踢球，一脚将球踢到了九霄云外，在虎夫头上动土，结果可想而知。眼看要经过神城先生家了，这老头又喊了另外2个秃顶老头一起来鉴赏盆栽，一下子3个圆，这可是大胸罩啊！蓝胖子凭借体重优势一屁股坐下去，老妈的脸是没变，蓝胖子的脸可被他们仨老拳相向打得不轻。终于护送老妈到了朋友家，可一抬头，家门口的灯居然是圆的。这时老外婆已经按动了门铃，蓝胖子也不管对方有多大，就往小树林里拉。老妈被气得不轻，进门之后，蓝胖子先行一步，把屋内的圆形物件全都收了起来。接着又发现女主人拿来的点心里全是圆形的东西，蓝胖子只好舍身取义，一口把点心全吞了。脸面丢尽的老妈刚把蓝胖子赶了出去，屋内就传来了尖叫声。女主人已经被老妈一波送走，原来是忘记抬头看灯了。终于到了晚上回家的时候，两人却路遇劫匪，可他台词还没说完，老妈就被手电筒弄成了狼人，成功送走了第2人。虽然安全到家了，老妈却很郁闷，我的脸也没有那么可怕吧？那么问题来了，小伙伴们知道蓝胖子身上都有哪些地方是圆的吗？为了帮大雄收心后宫，蓝胖子付出了太多，差点连命都搭上了。可是蓝胖子，你还记得当初是为什么来大雄家的吗？大雄班上转来了一个叫圣子的妹子，大雄喜欢的不要的，刚下课就赶着去套近乎，结果被胖虎和小夫挤到了边上，连学霸都过来凑热闹。还好圣子早有准备，提出了交换个人档案小卡片的主意。放学路上，学霸决定在卡片上写学习，胖虎则是武力和天使般的歌声，小夫一边在作死的边缘试探，一边把自己吹得天花乱坠。只有大雄什么都没说。蓝胖子不觉得写这种卡片是什么难事，照实说就是了。没想到大雄竟然反问他自己的优点。蓝胖子思来想去，大雄不仅在哪儿都能睡，不怕考0分，还会表演用嘴接花生吃。这些话对大雄来说真是字字诛心。为了安慰大雄，蓝胖子给了他一本虚实外表的个人档案，只要是写在上面的，再离谱别人也会信。大雄立马就开始瞎编，什么脑子好跑得快，打架从来没输过。果然刚写好就来了一群迷妹，大雄成了粉丝心目中的完美少年。虽然他本身依然是个废柴，但这番话听着还是挺受用的。粉丝们连大雄老妈都不放过，要他签名。原来是大雄把父母分别写成了模特和社长，蓝胖子赶紧过去打圆场，把大雄和老妈都拉走了，让他别痴迷女色。这时小夫打来电话，一听小夫说叫他去吃马卡龙，大雄用脚趾头想也知道肯定没他的份儿。但这次小夫还有杀手锏，那就是圣子同学。大雄立马答应了。大雄到小夫家时，满桌子的金钱味儿，俩女同学更是异常兴奋。小夫趁机开始拍大雄马屁，蓝胖子一眼就看出来了，谁知大雄就吃这一套。眼看圣子就要到了，小夫才说出了真正目的，要大雄给圣子辅导作业。毕竟大雄在个人档案里吹嘘自己是名列前茅的好学生，为了不暴露自己学渣的事实，大雄两人抓住小夫去开门的机会，用穿透环逃走了。事到如今，虚荣心作祟的大雄还不肯放手，又被胖虎给盯上了，要和他一决胜负。原来大雄的迷妹到处吹他战无不胜，胖虎不服，地表最强的男人是本大爷才对，大雄怎么敢跟胖虎正面刚？发现逃无可逃后，干脆直接把打架最强的位置让给胖虎。没想到胖虎反而更生气了。好巧不巧的是，小夫一行人也找了过来。为了不让大雄丢人，蓝胖子穿上透明披风，帮大雄挡了一记旋风拳，然后一头撞向胖虎。趁胖虎冲向大雄时绊倒了他，吃下一发庐山升龙霸之后被打上了天，掉下来把胖虎砸得不省人事。看到胖虎认输，大雄立马在圣子面前摆出一副胜利者的姿态，别提多嚣张了。没想到圣子最讨厌的就是这种欺负别人的人，直接把大雄打进了18层地狱。大雄失魂落魄的回到家，一气之下把个人档案撕成了碎片。第二天，小夫的烫金闪卡由内而外的散发出一种富二代的气质，胖虎则迎合圣子，说自己最讨厌欺凌弱者的人，只有大雄一声不吭。放学后，大雄一人默默的在教室里翻花绳，没想到圣子居然主动和他搭话，两人意外的发现了这个共同爱好。可惜没过多久，圣子就又转学了。不过大雄也总算看清了自己，反正不努力也能泡到妹子，那还不如继续睡懒觉呢。大家说说，除
除了圣子之外，大雄还有哪些后宫呢？咋回事儿？咋回事儿？大雄竟然考了100分，不仅在学校完美诠释了什么叫学霸，就连唱歌、中国功夫都甩胖虎好几条街。难道大雄要从此变成人生赢家了吗？大雄抱头大叫，完蛋了！只因明天有数学考试，可蓝胖子却无动于衷，只顾着口中的铜锣烧。如果这次大雄再考0分，就要从幼儿园回炉重造了。可蓝胖子一口一个铜锣烧，吃得贼香，大雄气得血压直接上头。但蓝胖子认为这只是撒娇，放下茶杯，开启说教模式，让大雄好好反省什么才叫烦恼。看来不知上进的大雄也是蓝胖子的烦恼。被教育了的大雄只好从作业下手，可老妈却在这时让大雄去当买灯泡的跑路工具人。蓝胖子本想带跑腿，可跑腿也是教育的一种，不是吗？学习被打扰，3分钟热度的大雄瞬间就想放弃了。蓝胖子掏出能力磁带盒，拿出马拉松选手磁带，塞进了大雄身体里。大雄化身神行太保，分分钟买回灯泡。取出磁带，蓝胖子本想收回道具，可大雄膀胱一扫，发现了数学家磁带。有这好道具，你咋不早给我呢？小气鬼，小气鬼！说的蓝胖子直接自闭，您请慢用。大雄也不客气，数学家磁带入体，瞬间智商超爱因斯坦，1+1什么的难题简直太简单了。第2天，大雄带着磁带去上学了，可蓝胖子却若有心事，看这步伐像不像村口的老大爷？大雄靠着磁带，不仅数学考试拿了满分，就连汉字、美术都不在话下。回到家的大雄完全沉浸在自己的快乐之中，完全没有在意蓝胖子的表情。蓝胖子感慨道：“如果我不在的话，或许会是一件好事。”这时，蓝胖子来找大雄打棒球，以报大雄独自拿100分的仇。可没想到，大雄凭借磁带，击球回全垒打，整得胖虎和小夫怀疑人生。大雄整个人都膨胀了，化身魔术师变出一堆玫瑰花，而后化身歌手，收获了一群男女生的芳心。可你当着胖虎面前唱歌，这不是让胖虎气到虎山喷发吗？眼看小伙伴就要命丧虎泉之下，大雄不急不慢拿出中国功夫的磁带，一声啊啾，来了个双杀。现在的大雄你们可惹不起哦！吓得虎父2人跑回家找妈妈。凭借一箱磁带，大雄成功登顶人生赢家。磁带基本都试过了，唯独一盘思考者磁带。随着磁带的入体，大雄开始思考起人生。今天的一切都归功于这箱磁带，而自己仍然没有任何进步。想起蓝胖子失落的背景，更是怀疑蓝胖子要离他而去。虽然终有一天蓝胖子会离去，但自己却也要成长。只要不放弃，一直努力，终有一天会翱翔于天际。回到家中的大雄主动归还了磁带箱，感动的蓝胖子就要把铜锣烧奖励给大雄，可大雄却觉得学生就应该先做作业。虽然1+1对于大雄来说有点难，可只要努力，终会知道等于2的。人生就是这样，努力不一定会有收获，但不努力就更不会有收获了。所以小伙伴们也要努力哟。那么除了大雄用到的几盘磁带外，小伙伴们还希望有什么功能的磁带呢？